知道，我用整整10年光阴，才把自己活成了一座桥。我是印度人，我生长在印度东北部的梅加拉亚邦，这片土地是地球上最潮湿的角落，一年四季，雨水好像永远落不完。一到雨季，单日降雨量就能达到30厘米。原本温柔平缓的小河，转眼就会疯狂暴涨，化作汹涌的洪水，硬生生把一个个村落割成孤岛。村里的卡西族人想要去往邻村，只能冒着生命危险趟水过河。每一次前行都是一场未知的冒险。眼见洪水肆虐，隔绝了烟火朝夕，我便悄悄在心底埋下了一份坚守。你明明只是一棵树，为何要注视人间疾苦？只因我看得见世人仓皇，也听得见烟火里藏着的万般叹息。我天生有着旺盛又发达的根系，我的根须每天都能生长2.5厘米，结实又有韧性，像柔韧的绳索，可以随意弯折伸展。聪明的卡西族人读懂了我的天性，他们把我栽种在河流两岸，等我慢慢长出悬空的细根，他们便用竹子温柔牵引着我的根须，向着河岸对面慢慢延伸。你的根要去往何方？去往烟火人间踏不尽的深处。我顺着他们指引的方向拼命生长，根须彼此交织缠绕，紧紧缠在一起，慢慢长成比普通根系坚固100倍的脉络。生长的日子很慢，春去秋来，一晃就是整整10年。日复一日的生长，你不会觉得疲惫吗？静默扎根生长本就是我的天性。当我的根须稳稳扎根在对岸那一刻，一座有生命的桥就此成型了。我和普通的桥不一样，我不会随着岁月老化腐朽，反而会越长越粗壮，越被人行走就越坚固。你为何不会腐烂衰败？因为我把生命都揉进了每一次成全里。10年生长，一生坚守。我本只是一棵普通的印度肉，无心刻意生长，却在人与大自然的温柔默契里，活成了跨越洪水的通道。我用自己的生命守护着这片土地的烟火，守护着卡西族人来来往往的平凡安稳。原来生命最好的意义，便是默默生长，默默成全。10年为树，一生为桥。如今扎根于此，度人一安己心，不必追远方风月。此间烟火，已是余生归期。原来漂泊半生，只为寻一个愿意停下的温柔。是啊，世间所有的流浪，终是为奔赴一场安稳的相守。